咯咯咯咯咯咯。大公鸡，看花衣，小鸡子，叽叽叽，叽叽，哎，这还是鸡子，这鸡子在下蛋了这，啊，蛋蛋，没上桌子，一上桌子我们一吃饭就在那瞅瞅。你看爷回来哟，爷回来哟，爷抱啊，爷身上回头。今天换衣裳，衣裳换了得了抱。他你看爷帅不帅？帅，这个衣裳换了没有？他舒服啊，肩膀也合适，裤子长短也合适。再吃点晒小伙的。还说老是生一枝花呀，你这才是啊！哦，是的，也一枝花的嘛。今天那个火都不是那味道。那是做活动，我还不管你喂了多大个豆子。不是，你要是弄完嘞。看我咋听到说是吃，他在我嘴巴背东西，看我嘴巴有没有？没得。没得。走人家。过来玩一会儿啊，走。想和你玩。走，我们走哈喽。老刘，今早上摘的新花椒，我只吃一点糖羊肉。好，再多了个母。好。我用绞肉机和面省时又省力，面和水的比例是2:1。倒点酵母粉，再倒点有3杯面，一勺半水，盖上盖子，这样我们来插点。左边按一按，右边按一按，这样左边按一按，右边按一按。你看啊，面搅好了，换的。好，来新的点，这样我来培养你。来，我教你玩啊。放花椒，倒水，好，焖到这儿，我去做馍馍。做个馍，面一定要先发酵，软一下，醒发5分钟就可以落了。再把电瓶铛打开入油，28号的面吧，倒到电瓶铛按到跟电瓶铛一样，这样子落，先落个10分钟，然后翻面再落10分钟。这个电瓶铛能落很多东西，那我用了好多年了。这个面，好，再落10分钟就能吃完了。馍馍也好了。金黄亮色的。馍馍在那吃饭，老刘。来，吃饭。来，豆腐来了。再加点豆豉没味儿。有豆腐哪不是？就够着。有蘸酱的味儿吗？有。行吗？你再看啊。那你坐这吃的。我才吃就小安。走，我带你吃饭。哎呀嘿，我们吃完了，来给爷爷好吃饭去啊。给爷爷拜拜，拜拜。哎，这个拜的好。